天天兄弟是这样子，天天向上马上要过10周年生日了，但是一直没有自己一首主题曲。这次呢，希望各位兄弟能一起创作一个属于天天向上自己的主题曲。你好，走吧，我们去创作喽。绿开的干呀，对不对？去创作。大家先是这样吧，就对一下这个关键词嘛，这个歌里面最希望有的词儿，就是如果想天天向上这4个字的时候，脑中啪啪啪出现的是什么词儿？八宝鸭，你说是不是？那我们各自写下来吧，都准备好了啊。我想好了，我这，你写什么？我看看，兄弟情。我写的俩字发光，我跟大老师差不多，我是活力阳光。因为我的年纪摆在这儿啊，哎呦，我觉得就来日方长。来日方长，已经10年了。但是如果大家还希望他继续做下去的话，我觉得就平平淡淡、踏踏实实的呗。如果这一期没做好，没关系，来日方长呗。因为下期也不见得做得好了。陈鹏，你喜欢什么样的曲风？我比较喜欢，就是军旅的那种。天天向上，是啊，从来不慌不忙，不慌不忙。我前段时间听到一首歌，是温拿的，温拿特别好听，长埋怨，人情冷暖太甚，很适合兄弟情那样的，因为兄弟之间的感情没必要什么张扬嘛，反正心照不宣是吧？要不咱们把这歌买了翻唱？那既然大家有这么个想法，那就分下工，你来谱曲，我就想想词儿，一博就编舞，编个舞蹈，峰哥主唱，哎，对，可以。唱的同时也煮煮饭啊什么的，汤。那就这样吧，那我们就完成任务了。我们天天向上，梦发着光。天天向上，不慌不忙，不慌不忙，来日方长。我是觉得这10年山一程水一程，这10年了，你说时间可以冲淡一切吗？怎么可能，往事就历历在目，不可能冲淡的。然后就是这是一段，对，很好，我觉得挺好的啊。哎，名字呢就叫天天向上吧？难道叫快乐大本营？编曲可以在主歌的时候再柔一点。后来，我总算学会了。等会儿，是这个意思。那一波，你要是编舞，你觉得是哪段可以跳舞？副歌编舞好一点吧，流星雨好像挺合适的。哦，不，那个了，金像的光，欢迎激光。考虑一下我的年纪啊。温暖欢笑，散发着光，发着光，还有蛙跳，话打开呢。4、5、6、7，我们天天向上，散发着光。蛤蟆呀，这是一起，哇哇哇哇哇，往左哇哇。欢笑飞扬，哟，这怎么动了？哎，你能有一点我特别熟悉的动作吗？比如说，我们不是很熟悉啊，这为什么是挂历范儿的？是谁送你来的我身边？嘟，哇，还有这个，帅气了，哇，耶！我的人鱼线。我们天天向上。青春里是否有这样的记忆？每个周末的晚上，坐在电视机前，等待一群明亮闪烁的少年。
让我们掌声有请天天兄弟，有请亚洲主持天团天天兄弟。他们一起笑笑闹闹，他们一起谈天血聊。脱掉前二一走，陕西，各位，这就是心心相惜，人间有真情。他们有时会送上不那么惊喜的惊喜，人间有真爱。他们有时会带来突然加速的心跳。一波的舞蹈也是受到了很多我音乐的这个一个舞台，十年时光，九位兄弟，你们曾一起笑过，也曾一起爱过，这里有你们成长的往事，也有你们未完待续的故事。水一路不山醉，远处徐徐南风微，数七七零零到白衣上轻轻吹。你们曾一起哭过，看不够一起飞，也曾一起痛过。小小的翅膀冲进十年，改变了容颜，改变了身材，改变了奔跑的速度，改变了人生路口的节点，改变了浮生万千。而不会改变的是，你们永远是天天兄弟。这个舞台期盼你们重逢的归期，从岁月转身的那一刻起已经开始。天天向上提醒您稍后看点，我们是天天兄弟。特别开心见到你们，开心开心极了，开心开心极了。我时常会想你，你哭了哭了。我希望天天这个舞台永不消失。以前总以为人生最美好的是相遇，后来才明白其实最难得的是重逢。 Remember me, though I have to say goodbye. Remember me, don't let it make you cry. For even if I'm far away, I hold you in my heart.松北沟勒出青花，笔锋浓转淡，凭身描绘的牡丹一如你初妆，冉冉檀香透过窗，心事我了然，宣纸上奏笔只此搁一半，釉色渲染仕女图，韵味别私藏，而你嫣然的一笑如含苞待放，你的美一缕飘散，去到我去不了的地方。天津在等你，大漠在等你，千年人马升起，隔江千万里，在遍地树根里放千朝的飘逸，就当我为你遇见你的努力。天津在等你。对所有人来说，每一次回忆都是一次相聚，我们各自扮演着不同的角色，但经历着同一场青春。 Remember me, though I have to say goodbye. Remember me, 给你我的幸福纪念，这份爱任何时刻你大概都新鲜，有我陪伴，多苦都变成甜，睁开眼就看见永远。给我你的心做纪念，我的梦有你的祝福才能够完全。风浪再大，我也会勇往直前。我们的爱镶在青春的纪念册。人总要往前走，
记忆也要不断的更新。可我不想遗忘他们，他们把最好的年华留在了天天向上，但他们前行的路也有自己的方向。不，我要跟他们重新相遇，因为我们是永远的天天兄弟。水一湖山翠，远处徐徐南风微，树静静林荫的白衣上轻轻吹，干部共饮几杯，他们一说都不会，小小的翅膀冲进风里不怕谁，半山树远远长回，回眸后又匆匆种下的那一大片向日葵，曾偷看你被发现，红着脸狠狠错过够你笑着的机会，遇见你靠近你全安排的不容易，陪着你出演一起偶像剧，离开你记得你你住在我的细胞里，约定你是用时光机拍摄剧情。韩哥，我觉得我们是不是先集合，集体来一个口号啊？啊，对对对对对，有口号的，来来来，三二一，我们是天天兄弟，我们是天天兄弟。再次站在这个舞台上，肯定是一切都是很熟悉，熟悉的演播厅，熟悉的观众的掌声，特别开心见到你们，谢谢大家。现在圆儿非常不错，现在在自己做制作人，做一些节目，如果有机会需要我们去做嘉宾的话啊，我们也不一定会去，就到时候看看时间嘛，看看时间，对对对，有没有档期。哈尔军，看见你开心，开心极了，你们也一起了，来来来，开心极了，谢谢，二哥最近在忙些什么？我现在呢，在中国也演日本人，这很正常嘛，对不对？最近有了，在日本也演中国人，怪不得浩二的这个中国话一会儿进步一会儿退步啊。对，来回来回，演绎的这样的一个道路会变得越来越宽，是、啊，完全就是有赖于浩二自己非常非常的努力，是。昨天我看了节目了，大张伟的那个中国的古乐的那个，对，你哭了，我哭了吧？你哭了是日语吗？你哭了，说你哭了，我哭了啊，我说你哭了，你哭了，好感动了，特别感动。怎么了，浩明？怎么能哭呢？女儿非常不错，自己做制作人，浩儿非常非常的努力，再次站在这个舞台上，肯定是一切都是很熟悉。浩明非常非常的是了不起和不容易。浩明当时刚刚出状况的时候，我们所有的天天兄弟，我们跑到上海去看他，那时候浩明一个人躺在床上。我们所有的人都很心疼，很心疼。我们以前有个片子叫《等待浩明》，是我们所有的兄弟在，我们一起在沙滩上，在沙滩等你回来啊！是你又回来了，特别好。就是挺感慨的，因为看到我们这个
新老天天兄弟一起站到这个台上，我觉得这就是人生嘛。人生虽然有跌宕起伏，但是我们依然还是会很努力的，然后我们依然还是不会变的。我希望天天这个舞台永不消失。永不消失啊，永远都活在大家心里。我看到韩哥胡子都白了，有点难受。胡子总有白的那么一天的嘛。我最开始做天天向上的时候，那时候34岁，现在已经44岁了，胡子也白了。我其实在这个地方特别想对老的天天兄弟每一个人说，我觉得我自己特别对不起你们。你们每一个人因为种种原因离开这个地方，我都有责任。我这个做哥哥的都有很大很大一部分责任。我忘记告诉浩明拍戏是有危险的，我没有提醒你。我也要跟欧弟，我也要跟他说对不起。他离开天天向上也是因为我不够更加努力的去规劝他，跟他说很多很多道理。我真的要对你们说抱歉，我这10年做得还不够好，让你们一个一个的在所有的观众的眼中就这样离开了这个舞台。男人和男人之间的情感交流不会这个展露的过于的这样的一个直接，但是请你们每一个人都相信我时常会想你们。我们每个人都戴了天天向上的戒指，我们每一个人已经把对方的青春，把未来的记忆都牢牢地拴在了十指连心的这个手指头上面。你们一直都在我的心里，对你们的愧疚也一直在我的心里。对不起，我没有照顾好你们。谢谢韩哥。